今年的桃园万圣城首度移师到桃园艺文特区来举办，主办单位规划了一系列的活动，希望让孩子们都能够有一个难忘的万圣节。桃园市长郑文灿也到了活动现场，和小朋友们一起挑战趣味问答游戏，共同欢庆万圣节。咻咻棒，咻咻棒！舞台上的大哥哥大姐姐，还有可爱的毛毛虫吉祥物，跟随着轻快的音乐唱跳，现场气氛相当热闹。桃园万圣城已经盛大登场，这回迎来开城第一个周末，吸引不少家长带着孩子共襄盛举。桃园市长郑文灿更惊喜现身舞台，和小朋友们共同度过欢乐的万圣节。今天来参加的家庭非常多。那桃园是一个很年轻的城市，很多的这个家庭带着孩子出来体验万圣节的气氛。我觉得桃园万圣城是很成功的。郑文灿和舞台上打扮成各种角色的小朋友们互动，挑战趣味问答游戏，回答成功就可以获得小礼物，把现场的气氛炒到最高点。桃园万圣城的系列活动丰富，他也抢先预告紧接着到来的彩街游行。然后下午4点有万圣节彩街，希望所有的大朋友小朋友带着化妆，带着面具，带着自己的装扮来参加万圣节的大彩街。今年的桃园万圣城以惊魂马戏团作为主题，设计了5座必拍的装置艺术，包含马戏团迎宾入口、巨耳兔的诅咒世界等等。每天晚上6点开始，每半个小时都会有精彩的灯画秀，希望打造白天夜晚都好玩的精彩万圣城。记者综合报道。要做勇敢的不